告诉大家一个秘密，把香蕉放油锅里炸一炸，出锅瞬间就是年夜饭桌上一道经典美食——黄金万两，寓意财源广聚，路路通。那做黄金万两是用面粉还用淀粉炸呢？要我说呀，99个里啊有100个都搞错了。自己在家做黄金万两，您只要记住我这个小窍门，做出来了黄金万两，那是外酥里嫩，香甜又可口。大家好，我是梅姨，在5星级酒店干了20几年的甜品师。今天呢，我就专门做一期视频，把这道年夜菜必不可少的热门菜品黄金万两的做法免费的分享给大家。大酒店一份就要88，自己在家做几块钱的成本就能搞定，关键是比烧开水还要简单。首先呢，准备5毛1斤的香蕉，用你白嫩的手把香蕉外皮剥掉，再用我的刀剁成肠状，撒上薄薄一层淀粉，翻拌均匀。空碗中打上3个母鸡蛋。一个小心音对你来说是举手之劳，但是却能让我开心整天。昨天真的太惨了，今天就麻烦你帮我点一个吧，非常的感谢。接着把蛋液淋入香蕉里，用我的左手翻拌均匀。黄金万两焦香酥脆的关键就是放上一包大家都说好吃的面包糠，它是用优选小麦细磨而成的，面包糠要选黄色的。过年还可以做南瓜饼、炸虾球、炸牛奶、炸鸡翅，都是外酥里嫩的。把香蕉均匀地裹上面包糠，像我这样子就可以了。5成油温下锅炸，炸至金黄酥脆就可以捞出。这样炸到黄金万两，外皮酥脆，里面是香甜软糯，大人小孩都爱吃。那如果说这个面包糠你还不知道去哪里买，出去买又怕买错的，你可以点开我的头像，下面有个店铺橱窗，趁在年前快递还能发，赶紧带回去试一试吧。